因為鄰居的一句玩笑話，男子懷疑18歲女兒不是親生。我帶他小孩出來玩嘛，他說我這種不是我小孩，他就出來說吧，他喊爸爸爸爸嘛，他說你不要叫他爸爸，他不是你爸爸。他說視頻中的男子叫唐宗義，唐大哥跟妻子有2孩子，其中大女兒已經有18歲。這麼多年了，唐大哥突然提出做親子鑑定，原因在於妻子對他忽然冷淡，就連青春期後的女兒也開始排擠他，讓他覺得自己就像個外人。這時唐大哥回想起10年前鄰居說的話，他不是你爸爸，無風不起浪啊。10年前并不在意的玩笑話，卻在唐大哥心裡埋下了根，放到如今他越來越懷疑這句話的真實性，於是就想着拉女兒去做親子鑑定。記者聯繫到了唐大哥的妻子彭玲，彭玲對此表示非常委屈，並說這孩子是唐大哥的。你覺得孩子有沒有問題呢？我沒有問題。一定沒有問題？不是，我也90%沒問題，90幾。為什麼是90%幾？這孩子是不是你的？你應該是。我肯定很清楚啊。妻子的一番話讓整個事件變得更加撲朔迷離。為什麼彭玲不敢說100%？難道這孩子真的不是唐大哥的嗎？這背後究竟有着什麼樣的故事？為了證明自己的清白，彭玲提出去找當年的鄰居當面對質，卻沒想到人已經搬走了，一個電話都沒留下。無功而返的妻子只能同意去做親子鑑定。彭玲的坦然答應，證明他對孩子的身份還是比較自信。可他為何會說90%沒有問題呢？對此他是這麼解釋的：我之前肯定談過朋友，但是後来就一个。是什麼時候斷的？是和他在一起多久斷？那有1年了。90%的概念不是他的啊？那你覺得還是有顧慮還是？我也不了解這個親子鑑定，反正我也不了解，也沒去誠心去了解過。但是我覺得是什麼是就是90%幾的把握，就是應該已經是100%了。原來彭玲之前也交往過一個男朋友，分手1年多後才認識唐大哥。唐大哥之所以懷疑女兒並非自己親生的，有很大一部分原因是當年他和妻子未婚先育，2人是奉子成婚，並且因為彭玲的工作性質特殊，種種因素加起來在唐大哥心裡產生了影響。這個事情我可能也有點反映這個事情了。那個時候我們是走房劇嘛，走房劇他因為他接觸的人也多吧，他那個原來是做保險的吧，你在外面長期跑的話，這個事情那個吧。彭玲對唐大哥的行為很是不滿，因為他的懷疑已經影響到女兒的學業，傷害到他了，知道吧？因為我們受的傷害，到底是我其實這個事情是我們之間的事情，你為什麼要影響到他呢？他都為了這個事情跟老師請假，老師都打電話給我，要關注他的情緒。事情鬧到這個地步，貌似不去做個親子鑑定已經無法收拾。那麼女兒珊珊又是什麼態度呢？珊珊表示，當她聽到父親的要求，第一反應是十分驚訝，這並非父親第一次提起。她沒有遲疑，同意了去做親子鑑定。之所以能坦然接受父親的要求，她表示自己並非賭氣，也不是一時興起，她從來沒有懷疑過自己的身份，實在是多年的溝通不暢，她為了消除父親的猜忌，避免另起事端，她只能服從。因為我一直都想跟他溝通，我比較想着去溝通，但是每次跟他溝通完之後，他就不說話，就是很內向，做出來什麼樣就是什麼樣，是有什麼好懷疑的沒有？那麼最終的結果會是怎麼樣呢？隨後一行人來到了鑑定中心門口，在等待的過程中，父女2人並沒有坐到一起，2人距離不到2米卻沒有任何交流，父女倆的關係何以走到這個地步？就是積累吧，就是積累太久了。我媽媽說想中午去培訓班跳舞，就是練一下那個形體，因為小時候走路姿勢就是有點，好像是有點遺傳還是什麼，就有點怪。然後我媽媽就想去讓我改善一下，然後她就說不可，沒有必要花那個錢。珊珊直言走到這一步不是某件事的爆發，而是常年累積的結果。珊珊為了改善形體想去學習舞蹈，而父親卻不支持她的夢想，而且平時的陪伴很少，偶爾一次溝通也是話不投機。而父親唐大哥覺得女兒的脾氣越來越犟，自己說話他也不聽，過了青春期越來越難管，這也是唐大哥覺得被女兒排擠的原因，因此父女2人的關係漸漸疏遠。等鑑定結果出來，並沒有醫院直接告知，而是把資料存在了司法部，原因在於雙方都有提出意見。妻子彭玲表示，無論鑑定結果如何，自己都會選擇離婚。在醫院的樓下，彭玲質問丈夫，如果鑑定結果顯示女兒是親生，那麼她該如何交代？
又怎樣彌補對女兒的傷害？唐大哥表示，如果能證明女兒是親生，他會給女兒道歉，並盡最大的努力補償女兒；如果並非親生，他將會和女兒斷絕所有關係。雙方達成初步協議後，他們來到了婚姻調解室，在調解員的見證下揭開事情的真相。那麼鑑定結果如何？看見沒有？這個我們都是沒打開的啊，是不是？你看一看，是沒打開的，對不對？你看一看，你檢查一下，是分成的，看見沒有？這是醫院裡分成過來的。那我現在把它打開了啊，对，這個打開就這個印子，看見沒有啊？我打開給你們看一下啊，這個是你們不能去的啊。那我們這個結果看一下啊，你看結果，這個就是你的孩子，你看一看吧。那上面說的我的意思了，上面說的就是是的吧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这个看的是你的孩子，你觉得心裡有什麼感覺？你看你為了這個是別人的一句話，你猜疑了這麼多年，導致你們夫妻不和。調解員拿出了鑑定報告，證實了唐大哥和珊珊是父女關係。想必唐大哥這一刻非常後悔，已經顯得有些語無倫次。好了，我對不起你了，對吧？這個東西我也知道，現在我也只能夠說對不起你，知道？你看一份到了這個結果以後，你看怎麼辦，對吧？你就是想，你要財產分割也好的，把房子賣掉也好的，隨便你，好吧？我願意，我都願意，好吧？雖然唐大哥跟妻子道歉，但已經為時已晚，妻子並沒有領情，還是堅持決定要離婚。到了此時，這個家庭也算是徹底破碎了。彭玲提出馬上去辦理離婚手續，雙方在一番糾結之後，最終商定女兒由彭玲撫養，兒子由唐大哥撫養，但是都要遵從孩子們的意願之下進行。唐大哥表示他願意親自跟女兒道歉，並私下商議補償事宜。經過商定，他們決定將市區的房子賣出，收回的資金一人一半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女兒珊珊表示，就算關係不融洽，以後她也會盡到贍養父親的義務。一紙鑑定讓一個維持了20多年的家庭破損了。一個家庭最需要的是溝通和信任，互相猜忌只會讓家庭破碎。家人之間最需要的就是坦誠相待。對於這件事你是如何看待呢？歡迎視頻下方留言。本期視頻就到這裡，如果你喜歡我的視頻，別忘了點讚加關注，感謝你的支持，我們下期再見。